伦克尔只要轻轻的击打一号球，主球就贴在五号球后面啊，那他的回球机会一点都没有啊。看啊，他运杆非常短，你看。好，对对，还是重了，还是好像还是能扫得到。对，还是重了一点，嗯。应该有，嗯。嗯，不错。其实看他们打比赛也蛮有劲的，因为在九球球台上这么多的防守，很少能见到，很少见。哎呦，嗯，这杆球还好有七号组，不然话否则这个要直接有组合球了。嗯，至少呢，卡伦科尔这一杆呢是，哦，对，真的要打组合？不会吧？没有，嗯，没有的呀。对，他在瞄这个击球的角度，嗯，其实就是分离角度，这一号球到什么地方？嗯、对。有时候他啊、或许他可以考虑用主球碰一号球以后，主球去撞这个九号，这个角度有，嗯嗯，有道理，还借一些带角，对对，他可以碰一库，哦，好球，好球啊，直接瞄到了，哎呦，好，我也有运气啊，从这打都有啊，非常准，嗯，凯伦科尔的一根失误让。Kelly Fisher 是马上抓住机会，把比分呢扳为了2-4，而接下来又轮到了 Kelly Fisher 的这个冲球局，冲球局啊，努力赶快把状态找回来。可能我们刚才那个角度啊，看的还不是很清楚。对，他这个一号球，你看，应该是有明显。能够带到九号球的，对，能带到九号，直接能带啊！对，我们以为这个七号球是挡住了路线，看来是没有挡住的。而且当时呢，又这个九号球又在洞口、哦、带口，嗯，所以说他，你看这个还是很明显，非常准啊！就从七号，对对。我当时也想，就是借一号球，然后让母球滑到这个带口边，带口轻轻碰九球，碰九号球，对、嗯。而且这个呢，还没有给对手留下什么好机会。九号球。好看、嗯、费事的对冲杆、嗯、开球局一定要抓紧、嗯、对好的哦好有机会不要挡到啊、有机会嗯二号没进吧一号进了二号有一号是进了一号进了嗯二号机会不错嗯按照正常的这个二号到三号非常好、啊、对对对、嗯我还以为二号也进了，那这个也挺讨厌。对，三号就看不见了。对，嗯、准，好，真干脆。对，真干脆。嗯，你他就是一二三，节奏感出啊、出吧，就这样、嗯。快枪手。对。但有一年，看了那年的这个好早了，那个时候是90年代初的时候。看了一次 Steve Davis 来打九球，啊，对，联盟好像邀请他去打、打一下那个九球，但是戴维斯打九球也不错，很准啊，相当就防守也非常好，那是线路什么的真的很好。然后记得那次之后呢，还做了一些表演赛，对，啊，花式的，对，戴维斯在九球上九球上的花式跟英式上面的花式都非常好，嗯。其实有时候球是相通的，对、嗯，这个球角度稍稍的小了些，可以啊、没问题，嗯、相当好，嗯，再来点，嗯，可以了，正好，一颗星弹起九号，对，右侧底带，
其实你说的那一次，其实就是美国大联盟撞球，把这个在北京吧，在北京是吗？是不是在北京？北京很早的时候，我记得是。哦，那我记错了。其实有一次就是世界杯也放在英伦三岛，在斯诺克的故乡打一次那个撞球比赛世界杯。像英国选手戴维斯的那个，还有那个杰米怀特的，还有那个快枪手那个多米尼克的那个，都去参加这个比赛了。Edison Fisher， 这个有朋友问到 Alison Fisher 和 Kelly Fisher 是不是姐妹，这个没什么关系啊，没什么关系。这就好比比如孙教练，对啊，和这个历史上伟大的这个兵法家孙子应该是有关系没有？有没有问你啊？这个得问你，其实就是性的关系啊，是没有什么直接关系。好，二号球进了，一号球的位置不好像不算好，不好，前后都有球阻挡，就是啊，很讨厌。对，有难题。对，你看，这个肯定选择退杆了。就是有时候我们看他们打退杆，也在想，哎，他到底怎么在思考的？哎。推到什么地方？好，他选择推杆。这杆草率了，这杆你留给那个凯伦克尔这么好的防守机会，他绝对会充分利用的。对的，三不靠啊，这一杆出去啊，目标球大把目标球留在了前面，而且母球又什么都不贴。像男子的选手，昨天我看就是一个荷兰的选手，他的退杆就是留有跳杆的位置，你敢跳不跳？你不跳，我来跳。给自己留了后手。对，这个角度看的不是很清楚啊。进球的角度好像应该是有吧？进球的角度应该没有了，没有了。但是球应该能看得到吧？好像底带进球角度有。哎呦，很好！如果要从我们现在开着飞车站这个角度，就可以看一看。就是直接能解得到吗？还是一颗星？直接能看得到。漏了，这个防守好像漏了。漏球了。他也就是推了薄了以后，这个主球的反弹，力加大了以后，出来了。对，这个是 Edison Fisher。我想起来，因为过去我们学斯诺克的时候，凯伦克尔已经在当就斯诺克的教练，也出国跟那个他们的就金牌教练员也出过一盘带子。我想起来，对，那时候凯伦克尔是做示范的，每颗球是怎么打，都在做示范，非常标准。其实像凯伦克尔这样的球员呢，他这种打球的风格和感觉不太像九球。对，就是九球其实原本应该是像美国一样的奔放。对对对，他不是，他把这项运动演绎的是非常的细腻。其实他把斯诺克的击球节奏风格搬到九球上面，所以说很多选手要赢他，你必须说白了就是拿出很好的状态，对，很好的状态，你要把自己的实力能发挥到这个极限。 对， 对，小低杆回来，对，位置刚刚好。他的耳朵呢？哦，真的是棉花塞住。非常稳啊。对对，还是个低杆，低杆，点一下。
对，啊，你看他这杆的出杆速度还有明显加快了，觉得好像非常有把握的。好了，这样我觉得凯利飞雪有点危险，因为好像完全在凯伦科尔的掌控之中。是，这是刚的低杆。对，其实刚才那个一号球防守应该是凯利飞雪的说主动，哎，现在一下子把主动权让出来以后，就是说。